巡回进入最后北美安可阶段，美国时间11日在纽泽西开唱。有趣的是，演唱会有段随机舞蹈挑战环节，画面上的大叔不是别人，正是女孩身边的工作人员。惊喜的是，拘束在 solo 阶段第一次表演的首张个人专辑另一首歌 High Five Blinks。才迎接出道七周年的他们，这次也在台上和粉丝们一起庆祝。